我叫李梅，是一个美甲师，96年在北京学的美甲，进入这个行业20多年了，是2000年来的香港，是一个美甲导师的身份来到香港，然后到今天也快二十年了也。我每天的工作都是接 booking 的，然后客人是有不上班的，就一般约在早上；接送小孩的就约在下午。然后一些上班族的就约在晚上，还有一些平时没有时间的约在星期六天，所以基本上我的工作时间是比较弹性的，都是跟着客人的时间来定我的工作时间的。我的客人基本上都是做空姐的啦、太太呀、做上班族啊，它比较广一点。当一些网络号会说一些美甲的灯啊，照久了会致癌啊，美甲的指甲油啊，什么都会对人是产生不好的作用的时候呢，你就会想去改变它，然后就会到处去打听，或是通过一些报刊或是同行大家介绍，然后不停地更新。现在已经可以用到这个大肚婆都可以用的指甲油出现了，所以很好的，很健康的。我记忆当中，我最要求最高的一个客人就是他经常会拍一些特别的花布，然后让我对着那些花布来给他画指甲，很有难度，但也很有挑战性，所以呢，我还是蛮喜欢他的，所以我每个月都最期待还是见到他。做美甲最开心的事情是很有成就感，因为即刻就看到那个美感存在了，然后很多客人就会很满意，然后你看着客人那种满意的感觉，你也是很有满足感，很有成就感。然后，但是很累，做了这么多年，有时候一天十几个小时连上厕所都没有，所以很累，很辛苦的一个工作。